这边还有一个啊，这个叫金口蛙螺啊，虽然小了点，但是非常的漂亮啊。走，咱继续。兄弟们，咱又发现一个黄瓢螺啊！哎呀，哎呀，看漂亮吗，兄弟们？哎呀，太给力了啊，像个大鸭蛋啊！走，兄弟们，咱继续。啊，兄弟们，咱又发现一个什么螺？哎呀，哎呀，后面还粘了个小贝壳，哎呦，2个啊！这个是老少3代啊！哎呀，一箭3雕呀，漂亮吧，兄弟们？哎呀，太给力了啊！关注我，每天带你海边捡贝壳。走，兄弟们，咱从这边上去。